咱们格力家用型空调 F8，它是体现的是压缩机电流太大，那么导致压缩机电流过大的原因有 N 多种。今天给大家说几个常见的。如果我们在制冷的过程当中，外机太脏，那么流过咱们冷凝器空气就少，它不足以把温度散发出去，那么会导致压缩机电流过大，这是一个。再一个，外机前面要东西挡住了，是吧？你就是风太大，阻力太大，那么也不会把咱们的温度呢散发出去，这是一个。再一个，如果我们不管什么原因吧，导致负荷压力过大，它也会让咱们压缩机电流也会过大。还有一个，如果压缩机过于老化，它自身问题的话，它也会出现 F8，还有其他原因也会导致它。